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，愿上帝的恩典帮助我们，一起来祷告。主，你是恩待我们的主，求主帮助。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今天是4月30号，今天的经段是以赛亚书第23章。论泰尔的末世，他斯的船只都要哀嚎，因为泰尔变为荒场，甚至没有房屋，没有可进之路。这消息是从基提地得来的。沿海的居民就是素来靠航海西顿的商家得丰盛的，你们当寂寞无言，在大水之上吸渴的粮食。尼罗河的庄稼是泰尔的进项，他做列国的大码头。西顿啊，你当惭愧，因为大海说就是海中的宝藏说，我没有徐劳，也没有生产，没有养育男子，也没有抚养童女。这风声传到埃及，埃及人为泰尔的风声极其疼痛。泰尔人呐、啊，你们当过到他斯去，沿海的居民呐、啊，你们都当哀嚎。这是你们欢乐的城，从上古而有的吗？其中的居民往远方寄居。泰尔本是世冠冕的，他的商家是王子，他的买卖人是世上的尊贵人。遭遇如此是谁定的？是万军之耶和华所定的。为要侮辱一切高傲的荣耀，使地上一切的尊贵人被藐视，他斯的名啊，可以流行你的地，也好像尼罗河不再有腰带拘紧你。耶和华已经向海伸手，震动列国，至于迦南，他已经吩咐拆毁其中的宝藏。他又说，受欺压的西顿的居民啊，你必不得再欢乐起来，过到基提去，就是在那里也不得安歇。看啊，加勒底人之地向来没有这名，这国是亚述人为住旷野的人所立的。现在他们建筑蓄楼，拆毁泰尔的宫殿，使它成为荒凉。他斯的船只都要哀嚎，因为你们的宝藏变为荒场。到那时，泰尔必被忘记70年，照着一王的年日。70年后，泰尔的景况必像妓女所唱的歌。你这被忘记的妓女啊，拿琴周流城内，巧弹多唱，使人再想念你。70年后，耶和华必眷顾泰尔，他就仍得利息与地上的万国交易，他的货财和利息要归耶和华为圣，必不积攒存留，因为他的货财必为住在耶和华面前的人所得，使他们吃饱。穿耐久的衣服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腓尼基人其实正是，过去以来长期经商而得利的一群人。他们就在如今的巴勒斯坦靠近海。我们要知道，那个靠近海这一带，其实地中海非常特别是泰尔西顿的这一个城市，因着早期的经商而出名，同时也从中得利。换言之，这是一个国际贸易非常兴盛，并且来往非常频繁的港口。而这一段话，其实正是上帝透过以赛亚要对泰尔跟西顿这两大港口的人所说的话。事实上，泰尔西顿这两大港口，因为国际贸易的关系，所以这两个国家、这两个地区的人也因此而受利，同时，他们也是最早富起来的这一群人。我们要知道，在这里，其实正是上帝看见这些，事实上商业或是这个从中获取利益。如果得到那个世切的利益，我们在上帝的那个律法里面读到，其实那是该得的利益。而重点是，如果只为这些事情，特别另外还有一个事情是，当获得了金钱之后，有时候人就会高举自己，或过度的高举自己。这正是上帝透过以赛亚，在对泰尔西顿的末世里面所说的事情，他要对他们说：“你们要记得一件事情，你们或许觉得你们赚大钱，以至于自以为变成王子了，
自以为变成世上尊贵人了，你们太看重自己了。千万要记得，你们获利是为了什么？这就好像最后他在讲，是的，虽然他们会遇到灾难，是的，我们也知道亚述帝国大军一压下，他们整个都倾覆掉。然而，事实上，上帝的预言是要使他们得到的获利去祝福别人，这才是上帝希望一个得到的人更大的责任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商业利益这件事情，其实是每一个，事实上，我们活在一个资本主义世界当中，因此我们有获得某一个部分是有正当性，但是我们却要晓得，我们的得到是上帝赋予我们更大的责任。我们获得，但这也同时是我们的责任。我们透过这个责任去祝福自己，祝福他人，祝福我们身边的人，这才是上帝要我们得到最重要的意义。因此，透过以赛亚对西顿、对于泰尔的这个启示，其实今天也在警告我们，警告我们什么？当我们得到，不要太得意，不要自以为是，因为得到越多，力量越大，责任就越大。愿上帝帮助我们，一起来祷告。主，谢谢你与我们同在，帮助我们经历你的丰富。求主帮助我们，当我们握有权力或握有更大的能力的时候，求主给我们智慧，好让我们知道那正是我们的责任之所在。更求主帮助我们，知道怎么样去分享你所给我们的祝福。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